武孙，见字如面。日前接你的来电，说论文完成便可顺利毕业，爷爷甚是欣慰，盼你早日回京，平复我对你的日夜思念。你出国求学四年，北京已不同往日。去年小区外的五爪商贩都已清退，化为绿地。我与你奶奶饭后常去萧石赏景，呼吸新鲜空气，不亦乐乎。若你回来，我定要去接你。新机场已经建成，我去参观，也免得你回来路上迷失。以如今日新月异的速度，等你返京，相比此刻变化也必然巨大。而满载而归的你，爷爷坚信将同样是改变这座城市的中坚力量。这正是爷爷当年给你取名建新的期望。现在就业不难，以你的出众才华，谋求个合适你的工作也相对容易。你潜心求学，研究的科学技术会在日后工作中得以充分发挥。建新，你是爷爷多年的骄傲，望你且用且学，做自己命运的掌控者，也做时代主人。天高海阔，你放心大胆的去驰骋就好，家里事儿你不必担心。你忙罢了，疲惫了，随时回家，总有饭菜等你，总有家人陪伴。盼归，爷爷，写于2019年春节前夕。